的话呢，我们来看一下，如果说我今天呢开启这个范例好了，所以请各位也许啊，这个范例在这上面，你可以按右键把它下载下来 ，OK， 直接下载这个范例，或者是说在上面其实也已经有这个里面需要的资料，你也可以把这个地方复制有没有？好，然后把它贴到哪里呢？其实开一个新的工作表，把它放在这个 B2 的储存格吧，大概就这个位置。哦，OK， 然后OK， 那就有资料了啊，只是说我下载的话，上面是有一定的格式哦。那如果说我今天希望说呢，做出一个图表，那个图表以前的做法这样啊，就是插入什么啊，这边有个图表，那我们用最简单的好了，我们用那个插入个直条图好了，好，那插入直条图呢，这边会显示出来，自动帮你显示这个结果出来。OK 哈，那可以把它放到这边来，有没有？假设放在这个位置。那如果我今天只有做一个还好，但如果你要做100个，有没有一堆？而且甚至你要做不同的这种这个不同的比较啊，比如说可能可以是根据地区，可以根据业务人员，可以根据时间等等的。那你要做很多的图的比对的话啊，那怎么办？哦，那以往当然会建议你刚刚用 Power BI 好了。如果你只是做单一个图的话还 OK，但是如果你要做多个图的话，建议用那个Power BI 里面有那个 dashboard 的功能啊，它其实就可以汇入资料之后，它可以自动帮你跑出多种类型的图表，看你要直条图、圆形图、堆叠图、折线图，一堆图哦，它可以总表，可以个别的表都没有问题。但问题啊，如果假设你希望说，哎，那如果我今天呢，我不想用 Power BI，我直接在这边做，其实也可以啊，按照我的需求，我可以快速跑出我要的这个图报表的话，那该怎么做啊？所以呢，刚刚的动作啦，其实你可以几个方法，要不就是怎么样，你把刚刚的动作啊，用那个录制巨集把它录下来。但你会发现哦，如果录制巨集哦，刚刚的动作哦，你把它录下来，假设你这个名称改一下好了，假设我不改，用原来的，按确定。那第一个动作有没有放这边？再插入那个什么，插入我们要的直条图，好，然后这个直条图。然后呢，你会发现哦，如果我移动它，哦，到这个位置，然后并且把它放大的话，你会发现啊，再来就把它停止啊，停止录制，OK，好，那停止之后的话，我们来看一下哦，这边的那个最后录下来程式哦，你会发现呢，它其实会帮你录下一些这个结果啦，但是有一个比较麻烦的地方哦，它因为是用那个滑鼠点选，所以很多地方都是点 slash 点 slash 啊，当然你这边其实是可以不要点 slash 啦，印象中这个可以把它怎么样，前面两行应该可以把它拿掉啊，如果你没有把握的话了啊，其实这样啊，按右键这边上面的一个工啊那个编辑的工具列，可以把它注解不要删掉啊，这两行我印象中这个应该是不用的，然后呢比较特别的就是说哈，你会发现它用了一个物件。叫 Active Track 有没有？然后呢，它有个方法叫 Set Source，哎，Set 应该就是编辑啊，就修改哦。Source Data，哎，顾名思义嘛，就是我会需要有一个来源嘛，那来源范围在哪里呢？范围就在这里，有没有？那就是 Source 冒号等于就参数了啊。其实如果你按照顺序啊，连这个字可以不用的啦，有没有？以前我讲过。那范围的话，你会发现它是一个哪一个工作表的哪个范围啊？其实哦，如果你确定是在同一个工作表，甚至你这个都不用。然后这边的话呢，有没有？哎，B，其实前的符号也可以拿掉。啊，再来的话呢，它这边的话还有帮你做什么了？哎，移动位置，比如说我把它移动到哪一个位置，移动到这里的话，那你会发现哦，它会自动帮你增加一个叫 left 的一个坐标。那什么叫 left 啊？跟各位讲一下哦，这个 left 的话，基本上哦，一般的习惯哦，它会以这一点当成起点，哦，等于是说在 A1 的左上角这个地方就是一个起点，向右的话呢，哈，那就是会得到一个 left 的参数 left，OK，向下的话呢，那就是一个 top，所以主要用这个来控制啦，哦。那以前的话呢，都不是负的啦。啊，如果他用的是这个方法，叫什么 increment 啊，increment left，
include left 的话，那就是负的，所以啊，你可以用那个 include left， 然后去决定它要向右应该是负的啦，啊，如果向左的话，那就正的，不过没办法向左，这边过来一定，所以一定是负的。那向下，一定是向下，因为不会是向上，向上没有空间，所以一定是负的哈。然后另外的话呢，底下还有一个属性叫什么 ？scale width， 就是它的宽多少。然后再来的话呢，就是高多少。不过你要指向的是哪一个 sharp？ 特别重要，你要多学一个物件名称叫 sharp。那 sharp 的话呢，理解上可以跟那个工作表物件叫 sheet 很像。你可以指向的是哪一个工作，哪一个图表名称，你也可以给它第几个。OK，如果以这个工作表来看啊，里面只有一个图表的话，那其实你把它改成一也是 OK 的。OK， 如果说它里面有两个、三个，那就另当别论。如果只有一个的话，那改一是没有问题的。OK。老师，请问一下，如果你有很多个图表，那我后来已经不知道哪一个图表是几号，那我该怎么去查那个？可以查得出来吗？其实这是最麻烦的，因为这个 sharp 物件的话，也是这样啊。对，都差不多。像那个 sheet 物件也是这样 ，sheet 物件我们插入 add 嘛，它工作表一第一次嘛，第二次一定工作表二啦。可是你如果一直插，它就11、12、13一直往下，但你怎么知道那个名称嘛？而且更麻烦的是，你中间有可能会把某几个删掉。对，哎，就不知道哪一个是哪一个。所以哈，这个就是最麻烦的地方嘛，就是说那个名称的部分，那当然，如果我们一般要查的话，其实可以用什么常用里面的那个叫常用里面不是有个叫什么选取窗格？这个可能一般同学应该用都没用过啦。有没有？这个名称叫图表五，有没有？或者是说啦，你可以什么 index？ 就像那个叙事物件嘛，叙事物件里面不是也有我们那个什么第几个的名称？那你可以什么 active sheet 的这个 sharp 一点 name， 他就会跟你讲图表一图表五啦，他名称 name 点 name 名称就秀出来了，对吧？应该可以懂我的意思啦，但是还是非常麻烦，所以有的时候程式还是要符合逻辑，你不要突然跳，因为你一跳的话，你要去抓后面那个可能产生的名称，你就会不知道了。而且他有时候会中文的名字，有时候会用英文的，那就看版本啦。没有，同一个、好，同一个会，所以一般我们就按顺序啦，比如说用 index 的，可它顺序也不会照顺序排，把它等一下再insert进去。当然啦，就是说尽量我们目前先用比较合乎那个逻辑规则的，你不要说用那个很，就是有些 user 他乱弄，他弄到最后太复杂了。我们写程式的时候，如果连那个太复杂都能够把它加进来，那我看我们要写非常久，我们还是先讲那个符合正常规则的 ，OK 哈、哦，按部就班的哈、哦，所以你可以看到、它录下来的东西、基本上就是一个 range， 然后放在哪个地方，位置嘛、然后大小，有没有啊？你可以通过这个来做修改，或者另外一个方法了、如果假设我这边把它删掉的话，你看我把它重 run 一下，这应该也会再把它重新再 run 过一遍，不过的话，这前面 range。B2 到 C9， 他 这一行卡住了，难道一定要什么？一定要给什么？给工作表名称吗？如果没给工作表名称，不是很乱吗？看一下，基本上，width 啊，这个，所以如果假设我知道了，因为我没有给选取范围，所以上面这两行一定也是少不了，所以这个意思就是说你这两行不能注解掉，为什么？因为这个 active chart 它一定要是选范围，如果你游标没放在最的上面的话，应该是不 OK。 我看看，对，这样就可以，所以这两行还没办法把它去掉，所以也就是说变成说你一定要 select 之后呢才能够得到 source， 所以这当然就会是一个麻烦的点啦。所以待会的话呢，我们来换另外一个方法，如果说我今天呢我想要用那个我们自己程式来撰写的话，那你们可以参考一下那个云端这边我后来就找到一个方法这个地方的话，如果我今天要画一个直条图，假设呢不是透过录制巨齐的方法，而是自己撰写的话那第一个呢，我可以在这边增加一个 sub 名称也叫直条图好了
然后呢，里面的话呢，哈，我这个地方呢，可能还是需要用到 set 啦。那 set 的话呢，其实前面也用到叫 create object 有没有？就是把它变成一个物件。那因为这个地方哦，图比较麻烦，还是非得要用物件的方式来做哦，会相对比较简单。不然的话，好像似乎找不到更简单的方法。那我就用一个，它里面有一个这个什么呢？它一个功能叫做 create 这个 chart 就是图哦。这个 char objects， 这 char objects 的话，其实它好处的地方就是说，它有个方法叫 add， 顾名思义嘛，有点像那个 switch 也有个 add 嘛，那 add 的时候呢，意思是说我先产生一个空白的，等于是图放图的地方就对了。那后面的话只要给四个参数，哪四个参数？我刚刚讲这个第一个参数的话，就是它前面两个是它的位置，后面两个的话呢，是它的宽跟它的高，宽跟高嘛 ，OK 哈，所以哦，意思就是说我要放的位置哦，刚好就在哪里呢？刚好就在150，在150在这里，然后呢，10的话就向下， 10的话就在这里，OK， 那你想说这个150啊跟10哦，到底是什么单位哦？其实说真的还蛮妙的，我觉得这个微软真的不知道这个。它的单位哦，你会发现你点这边一下哦，这边会出现什么？前面的话是它宽有两，有没有宽度也有1.5， 然后又有17个像素。可更会讲哦，它现在显示这个150哦，其实跟那两个又没有关系哦。我查了一下官方的说明啊，没有，他说这个150指的是150这个点，它不是像素哦，它是点。OK。那点，后来我索性我就干脆自己试算了。后来发现试出来的结果，我感觉应该是这样，从左边这边，从这边起开头的话，应该算从这边是零，然后一直到这边的话，那算下来可能是大概1024我在想说它是不是以前最早设计的时候，就是把一个画面当成是，因为以前的解析度就是1024啦，1024768，对，1024768，所以它那时候。程式撰写算以这个当规则，所以后来发现我把这个数字大概改成1024的话，它大概就跑到外面去了。好，这个是我猜的啦。我看官方是说那个150指的是150个点，但问题我怎么知道这150个点？这是谁看得到点啊？对不对？你又不可能用放大镜来看，但放大镜来看里面是点没错啦。所以大概知道一下，从左边到右边我猜，你们可以再查查看因为我也查不到其他的资料，我只查到官方说它是点，但是至于左边到右边到底几点，他们也没有说明，所以我猜大概是1024我的直觉。所以你们看一下有没有其他的资料，如果有，你再告诉我一下所以呢，我算到这边大概是150，然后呢向下一点点的10的话，指的是从这一条线向下大概10所以也就是起点在这里，从这边到这边150。然后呢，从上面下来大概10，然后它位置在这里，所以呢，那个图大概就放在这个位置。OK， 那至于呢，它的300是多少？300个点，300个画数了它不是像素然后这边的话是150，好，就把它画在这里。所以呢，我们来 run 一下，给各位看一下。其实这个方法我觉得比较 OK。F8， 有没有先 create？ 那你会发现它做了什么事？它就有点像增加一个空的一个什么一个 shape 空的一个 shape， 一个画让你放资料放图的地方。那接下来的话呢，我们再针对什么？针对这个空白的地方然后把图给放进来。那怎么放呢？这边的话呢，因为开头都是用这个物件的子物件叫 chart 的一个子物件，那底下就是它的属性跟方法。第一个的话呢，我们针对这个图要做什么？这个指的就是直条图的参数如果你不知道这个是不是直条图的话，其实你可以按 F1 里面将来有相关说明，会告诉你说直条或者其他的图呢要该怎么设定在这里啦，什么 XL chart type 其实就是这一些啦，包含什么立体图啦一堆的有没有以后你查到这个名称，你可以把这个名称拿过来，然后它就可以变成那样子一个图的形态OK 那其实这些在 Excel 都找得到了 ，OK， 只是说应该在程式里面相对的会看起来好像不太熟悉。那
这个叫什么 Excel column 哦，这个其实就是所谓的十条图。再来的话呢，我们在这个地方一样哦，像刚刚那个属性，你可以看到，刚刚它录制下来的，一样有一个什么呢 ？Set source data 有没有？一样可以给它一个录，但是上面这个方法有个缺点，就是你必须要 slate， 但是如果你用物件的话，就不用 slate， 因为用 slate 有个缺点，就是变成说哦，你变成滑鼠键盘，你一定要模拟先做过 ，OK， 一定要选对位置。那变成我如果以后程式我不一定要点啊，我又不是滑鼠键盘的动作啊，我只是一个程式的执行，那上面的写法就比较容易出问题，下面的写法就比较没限制哦 ，OK， 可能要注意一下。那我告诉他说哦，我的资料来源在哪里呢？哦，在 B2 到 C9 这个范围，好吗？啊，记得哦，上面的名称也要把它加进来，啊，底下是它的资料。那我就把这个 data 给你了 ，OK 哈、哦，然后再来的话，你会发现呢，马上他就帮我把图给画出来了。不过呢，有几个地方呢，我可能要做一些修改，哪些地方要修改呢？第一个哈、哦，上面的那个标题名称有没有？我不要叫销售，我要叫各类各分店的业绩好了。然后字的大小呢，把它改成12。另外的话，这个东西哈、哦，这个东西叫做什么 ？legend 哈、哦，这个。Legend 哈，这个东西的话，其实中文意思叫图例啦。那这个图例的话，如果你不要让它显示的话，后面可以给一个参数叫等于 false， 这样的话呢，我们就可以把这个结果给跑出来了。哦 ，F8， 那么哎，有没有发现各分店业绩上来了？字的大小就是 chart title 点 font 点 size 等于12，就字把它改成12号字，然后呢，再把这个图例给关闭。OK， 这样的话呢，我们就画出一个我们需要的图出来了。OK 哈、哦，所以哦，这个是最基本的，所以请各位可以再拿别的这个资料试试看。反正呢，这个是两栏式的，一栏、两栏，对不对哈、哦？然后把它画个图。OK， 第一个，那第二个的话，待会呢，我们就要再更进一步的，把资料再做更复杂的应用哈、哦。啊，不过底下特别注意哦。我、哦、底下还有个说明哦，就是哈、哦，这个叫 set source data 哈、哦，它有个缺点，就是说它是一选就整个范围全部都选到了。但如果你将来哦，可能你要的资料刚好是跨，可能是哎我要第一栏，那中间可能要间隔第二栏不要，第三栏要的话，那变成说你是跨不同栏要选资料哦，有没有？我们 Ctrl 键可以选，但如果你这个 set source data 它只能连续的。你不能间隔，但如果你要间隔的话，你可能可以改成另外一个方法，叫 new serial 啊、哦，这个当然我把它列在这里啊，啊，一定有它的用途。就是如果你是跨不同连续的范围要做图表的话，那可以用这个地方来做啊、哦。那底下的话哦，我们这第一个比较简单，基本的图啊、哦，啊，你们当然也可以把这个地方改一下，比如说你想说，老师我不要直条图，我要改成别的图，可不可以？可以啊，那、啊、你怎么改？很简单。哎、欸啊，这个当然，如果你是按右键哦，如果是 Excel 是按右键变更它的图表类型。那如果你不要这个图的话，你可以把它改成什么？把它改成折线图好了，假设了哦，像这样子按确定，哎、欸，它就变折线图了。那可是哦，这个地方如果用程式来改的话，那怎么改？特别注意哦，哦，折线图，我刚刚讲过哦，你可以在这个。Chart type 啊，按 F1， 然后跳一个说明，对啊、哦，里面的话，如果你要找折线图的话呢，你就找这个超连结，点下去，然后把里面是折线图的，有没有折啊？好多哦，折线图应该是在比较下面，它按照那个，哎，有了，有没有？这个是折线，这 XL line， 所以你可以把这个改一下，把这个有没有改这个地方的参数哦，把它变成 XL line。那你再把它执行，比如这个图把它删掉，你重新再 run 它一遍，它出来的，哎、欸，有没有？就是这个图了，哦，应该可以懂我的意思吧？哦，所以哦，基本上啊，一个图我们先不要把它弄太复杂，反正大概会几个需求，几个资料。第一个，你的图要哪一种？有没有？就像你那个插入那个图的时候嘛，第一个要选图，第二个的话呢，告诉它范围。有没有？所以范围给他。第三个范，这两个都有之后的话，
那变出来的这个图你需要做哪些的变动，比如说要不要上面的标题，要的话呢特别注意哦，这一行一定要有，它什么 has title， 哎 has title， has 不是要，有没有，有 title， 这语法蛮有趣的，要不要 has title， OK、哦、要不要 title， 要啊，要的话就等于 true， 所以这句话是要不要 title。所以如果你这个没有啊，把它改成 false 的话哦，假设啊，我们这边哈、啊、把它改成 false， 或者直接改零就好了，一就 true 嘛，零就是，你会发现直接执行的话，你会发现上面的那个 title 部分的话，它就会消失了，把它删掉。另外，哎，这个把它 run 一下，这个 false 嘛哦，啊这个的话 这个 text 就没有，就把它注解掉，啊这个应该也把它注解掉。如果这样的话，应该理论上上面的那个 title 应该，哎 ，has title。难道不能用 false 吗？也不能用零吗？我看一下。哎 ，has title， 它预设好像都有，把它，哎，这个再 try 一下了。has title，OK 哈、哦，啊，请各位先试一下第一单元。那再来的话，第二个单元哦，我们大家再看一下。那第二单元就是说，如果我今天希望哦有一个复合图。哎，这个复合图就比较复杂，这更复杂。里面的话呢，会是这个枝条图，然后配合什么？有那个资料，有节点的那个折线图哦。OK， 那怎么做出来哦？那这个资料我是从哪边找到？从那个中央气象局啊、比如说台北市，台北的历年的那个一到十二月的气温哦，然后跟它的什么呢？降雨量。有没有？这边都有。哎，如果我希望呢，两个资料帮我放在一个图里面的话，那我要怎么去秀这个资料？哦，当然还有其他资料，你们可以把它抓下来。那、画面先还给各位试试看哈、哦。所以刚刚的话呢，如果你要产生简单的这个这个图表的话，哦，那当然第一个你可以用录制巨集的。哦，不过录制巨集之后你会发现哦，它里面呢有一些地方哈、哦，当然呢。相对的比较没有弹性，因为它一定要点 select， 点 select 的那个动作绝对要有，哦，它才有办法帮你 work， 否则的话呢，哈、哦，那没办法。所以我把程式稍微改用另外一个物件，哈、哦，物件的名称呢就叫做 charge objects， 好、哦，然后点 add 后面的话呢，其实就给三个资料就可以了，哪个位置，然后多宽多高。他就帮你画出来，你就把那个图放进去就好了。OK 哦，其实这招还蛮管用的哈、哦。OK， 我看了，你们可以 Google 一下，网络上基本上哦很难找到真的比较 OK 的这个资料了哈、哦。后来我是看了官方官网上面他的说明，哎，反而比较 OK 一些些哈、哦，试一下。